Told you, you are dismissed.好，上次我们啊，上次我们讲到保罗来到雅典，然后在雅典我们上次讲到这个卫士之神，雅典里面有一个卫士之神，我们也讲到就是说在我们的老祖宗在周朝之前我们所敬拜的昊天上帝。所以我们在这个在中国的这个历史当中，我们在或者在印度的历史当中，以及在这个希腊的历史当中，我们都可以看到同样一个 panty， 同样一个模式，就在周朝之前，我们敬拜的这一位昊天上帝，啊，这位昊天上帝他是有一个位格的神，有一个位格的神。但是到周朝之后，到春秋战国的时候，我们看到道家的时候，这个有位格的神就变成了一个没有位格的道，没有感情，没有意志，没有位格的道。然后再往后面的话，我们就看到，然后到明朝的时候，我们就看到各种各样的神就出来了。然后这个，有位格的这位创造天地宇宙万物的主就成了一个啊没有能力的玉皇大帝。所以我们看到各种各样的神都加进来了。其实这个 panty， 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这是人类在这个敬拜上面，在这个宗教信仰上的一个堕落，一个混乱。那么这个混乱的这个模式的话，不仅在中国，在雅典也是一样，在希腊也是一样。我们在苏格拉底看到苏格拉底的卫士之神。那苏格拉底知道有这么一位神，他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但是他卫，所以他是卫士之神。但我们看到他的弟子柏拉图之后，柏拉图的时候，柏拉图就不再讲这个卫士之神，而是讲哲学。所以这个 和中国的道有点一样。但是我们再往后面看，就是乱七八糟的神就会加进来。然后这个在印度里面也是一样。那印度最早的，印度的佛教释迦摩尼啊，是释迦摩尼的话，最早的也是他说是我是悟道，所以他承认有一个道在那里。但是释迦摩尼之后的话，的佛教发展成为大乘佛教和小乘佛教。那么小乘佛教还是有点继承释迦摩尼的传统，大乘佛教就把乱七八糟的神就加进来了。所以我们无论在中国，无论在希腊还是在印度，我们都看到这样的同样一个模式，就是人类在这个宗教信仰上面的一个混乱，一个堕落，这个趋势有点像热力学第一定理，就熵变定理，对不对？就是说这个总是朝着一个系统，总是朝着一个混乱的方向。所以我们在看到，在人的，因为这为什么会这样？因为我们无论是中国人，无论是希腊人，无论是印度人，我们都同有一位祖先，就是亚当和夏娃。然后我们各个民族都是从这位祖先那里听到关于这位神的介绍，关于这位神的一个传承。但是在我们一代一代相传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会把乱七八糟的东西会加进来。那我这是保罗在雅典的服事，然后在这一章我们就会继续看到保罗离开雅典。雅典是当时罗马的行政是阿克亚的那个文化中心啊，文化中心。但是保罗离开雅典到了格林多是阿克亚的首府，它是一个经济中心，它在格林多地峡上面，所以它这个就是个交通要道，也是个战略上的一个要道，所以它是阿克亚的经济中心。那我们今天就来看啊，保罗在格林多的服事。我邀请大家起立，我们先一起来读一下这段经文，《使徒行传》的18:1-17。我们用起印的方式一起来读，我来读单数节，请弟兄姐妹来读双数节。这时以后，保罗离了雅典，来到格林多。他们本是制造帐篷为业，保罗因与他们同业，就和他们同住做工。能不能把这个控制给我 ？Sorry，OK。每逢安息日，保罗在会堂里面的约翰犹太人和希腊人。希拉和提摩太从马其顿来的时候，保罗为道迫切，向犹太人证明耶稣是基督。他们既抗拒回话，保罗就留下说：“你们的罪归到你自己头上，与我
于是离开那里，到了一个人的家中。这人名叫提多尤士都，是敬拜神的。他的家靠近会堂。夜间，主在异象中对保罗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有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我在这城里有许多的百姓。保罗在那里住了一年零六个月，将神的道教训他们。OK。再好。说这个人劝人不按照律法敬拜神。保罗刚要开口，家里有一个犹太人说：“你们这些犹太人，如果是为冤枉或为别的事，我一样大喜纪念你们。”但所争论的，若是关乎言语、名目和你们的律法，你们自己去办吧。这样的事，我不愿意审问。众人便揪住管会堂的索提尼，在堂前打他。这些事加流都不管。天父，亲爱的主，我们把这段经文仰望交托在你的手中。主啊，让愿你的灵来帮助我们。主啊，来思考保罗在哥林多的服事。主啊，愿你的圣灵来掌管孩子，来使用孩子的口，让孩子靠着圣灵的能力和感动，放胆的传讲你的话语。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愿意祝福你的话语。愿你的荣耀在这里彰显。主，听我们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好的，大家请坐。OK。我们刚才讲到保罗离开雅典，然后来到哥林多。啊，哥林多是一个商业城市，在哥林多这个城市里面的人，所有的人都是在追求怎样能够赚更多的钱，都在追求怎样的奢华，在追求享受。所以哥林多是这样的一个城市，它是阿基亚的罗马行政是阿基亚的首府。那么哥林多就有点像我们今天的巴黎，然后巴黎追求很多的奢华，我们知道很多世界很多的奢侈品都是巴黎出来的啊。然后也有点像今天的拉斯维加斯，他追求那个享受，追求放纵自己的情欲，追求享受，有点像今天的纽约，所以它是那个经济中心。所以这样的话有助于帮助我们理解哥林多是怎样的一个城市。所以保罗就从离开了雅典到哥林多，然后到哥林多的时候他就碰到一个人，那这个人是个犹太人，叫雅居拉。雅居拉本来他出生在北兜。北兜在什么地方？就是在黑海的下面。我们知道圣经里面提到这个北兜比拉多，是吗？所以这个雅居拉和北兜是老乡，不是，和那个比拉多是老乡。对，雅居拉和比拉多是老乡，都是出生在北兜。北兜是在黑海的下面，在小亚细亚的上面。所以雅居拉是一个犹太人，但是他出生在北兜，所以那个时候我们看到犹太人就是说他以为做生意，所以遍布在这个罗马的行政省各个行政省，所以有点像我们今天的威州人，然后遍布在世界各地，所以你到世界各地每一个地方都有威州人，所以当时所以威州人被称为中国的犹太人，它是有一定道理的。所以犹太人当时就是遍布在罗马的行政省的各个地方。那么雅居拉就是出生在北兜。那雅居拉他本来是在罗马做生意的，他本来是做支帐篷的生意，在罗马做生意，但是在罗马的皇帝罗马的皇帝哥老丢的时候，大概是在公元后49年的时候，哥老丢就颁布了一条法令，就把所有的犹太人要从罗马赶出去，从意大利的首都罗马赶出去。为什么从罗马赶出去呢？那么这个历史学家有各种各样的看法，有的人说是因为他们的宗教的缘故，有宗教的缘故；有的人说是因为罗马的人口，然后所以罗马政府就是
也有的人说是他们害罗马政府害怕那些就是政治上的一些 meeting， 政治上的聚会，因为犹太人他们经常抱成一团嘛，所以他们经常在一起聚会，所以罗马政府有点害怕，所以其实这就有点像我们今天我们的中国的政府害怕这个基督徒一样，所以有各种各样的原因，所以呢，哥老丢就发布这个命令，要把所有的犹太人从这个罗马赶出去，说你是犹太人，你就不准住在罗马。那么这个事情其实在哥老丢之前就发生过两次，一次是在公元前139年，一次是在公元19年。那么前两次的原因很明确，就是以为犹太人在罗马的时候，他们就是不断的去宣教，然后他们就是说影响周围的人，然后周围的人就会很多的外邦人，然后就皈依犹太教，所以的罗马政府就不爽了，所以就把他们赶出去。那么这一次的原因不是很确定。那所以哥老丢就从被他们就被从罗马赶出去，然后他们就带着他的太太，他的老婆百基拉，然后就从罗马跑到这个阿基亚的哥林多，所以保罗在这里就遇见他，然后保罗就投奔了他。啊，这个投奔这个词原文里面是 go before， 是就是说走到他的面前，走到他的面前。所以我觉得中文翻译成投奔的话，虽然有一点把自己的意思加进去，但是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解释，就是保罗去投奔亚居拉，因为亚居拉和百啊。因为亚居拉和百基拉他们是来支帐篷的，他们有一个 business， 所以保罗就去投奔他们，然后为他们打工，所以也有一个可以落脚的地方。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亚居拉和百基拉是保罗的雇主，是保罗的 boss 啊，是他的老板。所以保罗一边在那里支帐篷，然后每到安息日的时候，保罗就到会堂里面，叫犹太人的会堂。我们知道犹太人无论到哪里的时候，他们都会在那里找一个地方建造会堂。那会堂是犹太人聚集的地方，他们在会堂里面做什么呢？就是每到安息日的时候，他们在会堂里面聚集，他们就来他们在会堂里面就读旧约神的话语，就读旧约神的话语。所以保罗就到这个会堂里面，和这个犹太人，以及在会堂里面有犹太人，也有皈依犹太教的外邦人，所以就和他们辩论。保罗和他们辩论，就来证明来向犹太人，向这些人证明耶稣基督耶稣就是基督，耶稣就是弥赛亚，就是旧约里面所预言的那位弥赛亚，旧约里面所预言的那位救主。所以保罗有可能会来引用摩西五经里面说那个。耶稣就是摩西所说的另外一位先知，那保罗也有可能会引用以赛亚书里面说，这位耶稣就是那个受苦的仆人，就是那受苦的仆人，就是那个就有义子为我们而生啊，他名称为奇妙的策士，全能的父，永在的神，和平之君。所以保罗在这里向犹太人证明耶稣就是弥赛亚，耶稣就是基督，就是他们所盼望的那一位弥赛亚。保罗可能会讲给他们讲到，就是说他们所盼望的弥赛亚已经降生在这个世上，降生在伯利恒，然后生长在拿撒勒，然后他在巴勒斯坦，在撒玛利亚和犹大地方服侍3年，然后最后被钉在十字架上，然后第三天从死里复活，升天，坐在天父的右边。所以保罗向他们证明耶稣就是弥赛亚。但是犹太人听了这个话之后，犹太人就抗拒，他们就不愿意听这个话，他们抗拒，他们不但抗拒也毁谤。所以保罗在这个时候就抖掉身上的抖着身上的衣服说，你们的罪归到你们的头上，与我无干。所以这就是保罗为什么会这么做呢？我们就想起耶稣基督差遣门徒的时候说，你们到哪座城市，如果这个城市接待你们，你们就为这个城市祝福；但如果这个城市不接待你们的话，要怎么办？就跺跺脚，把脚上的灰尘跺下去，说这个你们的罪归于你们，与我无干。我已经把这个福音传给你们了，但是你们抵挡，所以你们的罪就被定了。所以保罗在这里就是抖掉身上的衣裳，就和那个跺跺脚一样，说你们的罪归到你们的头上。我给你们传福音，但是你们不听，所以你们的罪已经定了，你们的罪与我无干。我们在使徒行传里面，我们看到没有在其他的地方保罗这么做的，但是就是在这里保罗是这么做的。所以保罗说，从今以后我要往外邦人那里去。
所以刚开始保罗在犹太人的会堂里面对犹太人宣教，对皈依犹太教的人宣教，但是在这个时候保罗说，从今以后我要往外邦人那里去。所以我们在后面看到，于是保罗就离开了那里，然后住到一个人的家里，这个人叫提多尤士都。提多尤士都可能是一个外邦人，从他的名字上可能是一个外邦人。所以他，但是这个外邦人他是敬畏神的，而且住在会堂的附近啊，所以他就住到提多尤士都的家里。然后从第八节到第十一节啊，第十一节可能是对保罗在哥林多侍奉的一个总结，在第八节讲到保罗在哥林多侍奉的一个果效，那就管会堂的基利斯布，然后他全家都信主，还有很多哥林多的人都信主。然后第十一节讲到就是一个 summer 一个总结，保罗在哥林多一共住了一年零六个月啊，他在那里传道一共住了一年零六个月。然后之后的话啊，之后从这个十二节到十七节，十七节又回过来叙述一件事情，就是说在保罗传道的当中所发生的逼迫，所发生的逼迫。所以在加流，然后做这个亚该亚，就是做这个亚该亚省啊 K 亚省的 governor 啊省长的时候，那么犹太人就起来攻击保罗，然后把这个保罗带到这个会堂面前，带到加流的面前。但是加流不管，加流为什么不管呢？我们知道这个犹太人刚刚被从罗马赶出去，也就是说罗马政府对犹太人是比较头痛的，这是因为他们宗教的缘故，所以可能是因为这个缘故他们被赶出去，所以对他们是头痛的，知道他们经常因为这个宗教的缘故吵来吵去，所以这个加流就对犹太人说，那是你们的事情，所以你们因为你们宗教的缘故你们吵来吵去，你们自己看着去办吧，这个事我不愿意去管啊。所以他们就把他们赶出会堂，然后他们就把这个管会堂的这个索提尼拉住在堂前打了。所以这里提到这个逼迫的事情，但是这个逼迫之后，在第十八节没有看到逼迫之后保罗又在那里住了多日，然后才离开哥林多。所以这就是保罗在哥林多的一年半。所以保罗在哥林多的一年半当中，我们在这里看到保罗是首先的话，他对犹太人宣教，但是因为犹太人的抵挡，所以保罗就转向外邦人，向外邦人宣教。那么在这当中，我们要思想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我们在保罗在这哥林多一年半的侍奉当中，我们要思想几个问题。第一个是神的呼召。我知道保罗在这个第八节第十节里面提到，就是在保罗在夜间的时候，就在有一个晚上他看到一个异象，那么就是这位上帝向他显现，上帝对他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因为我与你同在，我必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所以在这里上帝对保罗讲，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在讲这句话的时候，不要怕，只管讲的时候，就是对保罗的一个呼召，就是说你在这个城里面，你要只管的放胆的传讲神的话语，不要害怕，就是对保罗的一个呼召。然后我们在后面也看到对神的一个保守和同在，然后神在后面紧接着是就是我与你同在，有我与你同在，并没有人下手害你。但是在这当中的话，我们又看到，但神的同在、神的保守，并不意味着没有逼迫。我们在这看到也有逼迫。那在这个逼迫当中，我们看到就是说，保罗被他们拉到这个加流面前，我们也看到管会堂的索提尼被他们在堂前打。但是在逼迫当中，我们看到有神的计划，有神的主权和神的计划。所以我们就今天就来思想这三件事情。第一个是神的呼召，第二个是神的保守和同在，第三个是神的计划逼迫。首先我们看到神的呼召，那么在这个第九节，神在异象当中对保罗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那么神说这句话的时候是什么意思呢？那就说明保罗当时是很害怕的，是很震惊的，对不对？他以为正因为他很害怕，他很软弱，所以神才向他显现说，你不要害怕，
只管讲，不要闭口。所以当我们把自己放在保罗那个位置上面的时候，我们去看这件事情，当保罗来到哥林多这个城市的时候，他是心里面战惊的，他是害怕的，他是软弱的。为什么这么说？你想想看，保罗他一个人，他从雅典出来，从雅典出来来到哥林多这个城市，这个是阿克亚的最大的城市，阿克亚的首府，然后是一个经济上的大城，也是一个这些哥林多的人追求享乐、追求奢华、追求肉体的享受、追求肉体上的放纵。当保罗去面对哥林多这个城市的时候，他心里是恐惧的，他心里是战惊的。那保罗想，我怎样能够把这个福音传给他们？我怎样能够把他们从这种追求享受、追求奢华、追求肉体的享受当中能够翻转过来？这个是很难的。所以当保罗想到这个事情，他的使命的时候，他的心里面是很震惊。这么一个城市，这么一座大城，里面有很多人，但是这些人整天想的就是说，怎样追求肉体的享受、肉体的安逸，怎样去赚更多的钱。所以保罗想怎样把福音传给他们，怎样让他们能够翻转过来。所以保罗的心里面看到这些，他的使命，想到他的使命，看到哥林多城市的时候，他的心里面是恐惧的，是战惊的。所以我们在保罗在写给哥林多前书、哥林多教会的哥林多前书的第二章里面说，他说我当时在你们那里的时候，我心里面是又软弱，我是又软弱又惧怕，又甚战惊，又甚战惊，又软弱又惧怕又甚战惊。因为这些人都是追求这个世上的东西，怎样让他们能够改变过来，怎样能够完成神的使命，所以我心里又惧怕又软弱又甚战惊。我前一两天我太太就推荐我去听王以牧师的讲道啊，我太太逼迫我去听王以牧师的讲道，但是我很感谢他逼迫我，所以我听了王以牧师的讲道。王以牧师在讲那个好像在三化这个会议上的讲道，他就讲到一个基督徒应该有的工作观，他就讲到一个代职服事。什么是代职服事？什么是代职服事？我们今天很多的基督徒把代职服事理解成就是说我的主要的工作是工作啊，我主要的护照是工作，然后之后是我的副业才是服事，副业才是服事。但王毅讲的时候，他说错了，完全错了，应该完全翻转过来，要翻转过来，说我们的主业是服事，然后副业是工作，这个才叫代职服事，这个才叫代职服事。为什么这么说？我们知道圣经上告诉我们的很明白，我们基督徒都是客旅，是寄居的，对不对？是客旅，是寄居的，对吗？所以圣经上也告诉我们，哥林多后书的五章也告诉我们，我们是基督的使者。基督的使者有一个使命是什么？就是要把这和好的信息传给万人，使万人与基督和好。所以你从这个身份来看，你从这个使命来看，你就知道我们的主业是什么。我们的主业不是工作，你今天做老师的，你的主业不是教书；你今天做工程师的，你的主业不是你的你所做的事情。我们每一个人的主业都是神所呼召我们给我们的使命，就是服事。然后其次，那个工作是副业，工作是副业。但是今天我们在北美的教会里面，我们把这个颠倒了。我们把这个颠倒了，我们把主业当成副业，我们把副业当成主业。所以今天就像保罗来到哥林多的时候，他心里面是恐惧战惊的。那我今天在这里，我的心里面也是恐惧的，我也是软弱的又战惊的。我要把这个东西翻转过来，这是何等的难。那你们不会把我赶出去吧？所以我让你们放弃你们的工作，不是让你们放弃你们的工作，让你们把你们的工作当作是副业，把神的呼召、神的使命当主业。我想你们可能都不喜欢听我这么讲。所以想到这些东西，想到这个使命，我的心里面是何等的恐惧、
何等的软弱，又是何等的战兢。但是保罗在这里说，我定义不知道别的，我在你们中间，我曾定了义，不知道别的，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所以今天不是我们能够做什么，也不是保罗能够做什么，而是在十字架上的基督，是在十字架上的福音能够改变我们。所以保罗来到这个哥林多的时候，看到哥林多这个城市，他的心里面是恐惧的，是战惊的。然后我们也在他在哥林多的服事当中，他也遇到这个抵挡，也遇到拦阻。所以他在犹太人的会堂里面向犹太人传道的时候，来证明耶稣就是基督，耶稣就是弥赛亚的时候，犹太人他们是不听的，他们是抵挡的，他们是抗拒的。他们不但抵挡抗拒，而且毁谤。毁谤是什么？毁谤就是说，保罗，你就是说这个人他拉人入教，他的目的是赚钱的，就像李大师一样，是不是？然后自己赚了很多的钱啊，在美国买了豪宅，所以他的目的是赚钱的，或者他是撒旦派来的，他拉人入教，所以是要毁坏的。所以不但是抵挡，而且是毁谤。所以当保罗在这里传教的时候，遇到这些抵挡，遇到这些毁谤的时候，他的心里面是恐惧的，他的心里面是战惊的，他是软弱的。然后第三个方面，保罗在这个布道的当中，他取得的成功。所以我们在第八节看到，各管会堂的基利斯布和全家的人都信主了。我们也看到有很多哥林多人都信主了，这是一件好事情，对不对？但是保罗根据他自己的经验，当他的侍奉达到这个高潮的时候，当他的侍奉形势最好的时候，很多人信主的时候，那也就意味着逼迫马上就不远了。所以保罗在腓立比，然后在帖撒罗尼迦都是这样。然后这些犹太人，很多人都来听保罗讲道，但之后呢，犹太人就鼓动全城的人，然后要把保罗赶出去。所以当保罗看到这些人信主的时候，他知道后面这些犹太人肯定不干了，犹太人肯定就是说要鼓动这些所有的人，要把他赶出去。所以保罗在这个，所以我们刚才说，在从第八节到第十一节，第八节到第十一节可能不是按照时间顺序的，他可能是在对着保罗在哥林多一年半的一个总结。所以在这一年半当中，我们看到保罗是有很多的软弱，有很多的害怕，有很多的恐惧。正因为这样，所以神才在夜间向保罗显现，神才在夜间对保罗说，对保罗亲口说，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不要怕，只管讲，不要闭口，因为我与你同在，并没有人下手害你。因为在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保罗，神对保罗的这个意象，对保罗的这个呼召，对保罗的这个保守，他后面有一个目的，这个目的是什么？因为在这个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因为在这城里有许多是我所爱的，是我所拣选的，是我所预定的，所以你不要害怕，我必然保守你，必然没有人下手害你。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保罗是在软弱当中，但是神的呼召领导他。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基督徒的服事都是在软弱当中的服事，所以只有在软弱当中才能够显出神的刚强来。所以保罗在罗马在哥林多后书的十二章，他是这样说的，说神对他说，我的恩典是够你用的，因为我的能力在人的软弱上面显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因为神的能力在人的软弱上面显得完全，这句话是很难理解的，到底什么意思？这句话是很矛盾的，为什么神的能力在人的软弱上面显得刚强？为什么会这样？
这是很矛盾的，对不对？所以保罗说，我喜欢夸自己的软弱，所以神的基督的能力才能覆庇我。所以今天我们有很多人觉得我还不错， I'm good， 我有能力。所以当我们这样感觉的时候，这样感觉的时候，基督的能力就没有办法覆庇你。当我们没有看到我们自己软弱的时候，当我们没有看到我们自己罪的时候，我们是在靠着我们自己。当我们靠着我们自己的时候，基督的能力就没有办法来覆庇我们。那这几周我在准备那个 Sonship 的小组的课程，小组的材料，我把它从英文翻成中文。那 Sonship 是那个Jack Miller， 是 Jack Miller 和他的太太 Rosemary 他们在所使用的一个在美国教会里面所使用的一个门徒培训的一个材料。那在这当中的话， Rosemary 就谈到他自己的经历。他是一个出生在德国家庭，他的家庭有一些问题，但是他出生在德国家庭，从小去教会，然后也是对因为我们知道德国家庭对那个儿女培养出来是很有素质的，对不对？从外表看是很有素质，很有这个 manner 的，所以他从小就是这样的人。而且他教育女儿，教育他的女儿也是这样，他女儿芭芭拉，他教育他也是这样，从小就是说给他制定很多的规则，在家里面教育他怎么就有这个礼仪啊，这些东西很好。但是当他女儿去上大学的时候，他的女儿就对他们说，对 Jack Miller 然后对 Rosemary 对他们说，他说从此以后我与你们没有关系，我与你们教育这个教会再没有关系，我与你们的上帝再没有关系。所以这是一个牧师的女儿对他们说的话。他女儿上大学的时候就和别人同居，所以这个对 Rosemary 的打击很大。所以他有一次在田纳西和 Jack Miller 一起在散步的时候，在一个湖边散步的时候， Rosemary 就对他 Jack Miller 说，他说我不知道上帝是不是真的存在，我不知道上帝真是不是真的存在。这是一个牧师的太太所说的话。但我们在看这个时候，我们可能觉得不好，但其实这是他真正转变的开始。所以一个人真正转变的开始，就是当他认识到他自己的软弱的时候，当他承认他自己软弱的时候，当他承认了自己没有能力的时候，这是他真正转变的开始。只有当他真正承认自己没有能力的时候，他才会转向基督。所以她后来跟着她的丈夫，然后去乌干达去侍奉。她在那里有一个聚会，她看到这些与她完全不同的人，这些黑人、非洲人完全与她不同，有形形色色的。所以她看到这些人的时候，她发现她没有办法去爱他们。她要服侍他们，但是她发现她没有办法去爱这些人，这些人跟她是完全不一样的，完全没有任何的关系。他没有办法去爱这些人，所以他这个时候他意识到他没有办法去爱这些人，所以他在神的面前他就转向神，在神的面前承认他是个罪人，他没有办法去爱这些人。所以这个时候是有一个奇妙的经历就在他的身上，然后当他转向耶稣的时候，从神而来的爱就充满他，所以他就能够去爱他们，他忽然就发现他爱他们。所以在这个时候给我们看到的说，神的能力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我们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今天有个统计说，福音派80%多的基督徒认为 I'm good， 我是个好人，我不是个罪人，我是个好人。所以这是很可悲的一件事情。当我们认为我是个好人，我能靠着我自己，靠我自己的能力去做的时候，基督的能力就没有办法覆庇我们，
我们其实还是活在律法之下，不是活在福音当中，不是活在恩典之下。所以我们在这里保罗看到，就是说神的能力在我们软弱的身上显得完全。我们看神的保守，对神对保罗的呼召就产生了个使命，说保罗要在这里宣教，要对这些在哥林多这些神的百姓、神的子民，要向他们传福音。但是在这当中，神对保罗有个保守，神应许保罗说，我与你同在，必没有人下手害你。所以我们看到想到保罗在哥林多的经历，他刚到哥林多的时候，他看到这个城市他是软弱的，他心里面是恐惧的，但是这个时候神为他预备了一个人，一个家庭，就是亚居拉和百基拉。所以我就发现很巧，保罗刚到这里的时候，亚居拉和百基拉就刚刚从罗马逃出来，然后不是逃出来，然后被赶出来，然后到了哥林多这个地方，所以保罗就可以去投奔他们，然后和他们一起编织帐篷，可以住在那里。所以他来到哥林多的心里恐惧的时候，神为他预备了这一位人，这个家庭可以接待他。那我们知道后来的时候，这个时候是保罗投奔亚基拉和百基拉，但是我们看到后来的时候，当保罗离开哥林多的时候，是亚基拉和百基拉就是加入保罗，成为他的同工，和他一起离开。然后他保罗在这里服侍的时候，他心里有害怕，因为犹太人的抵挡，他心里有害怕。但是这个神对他说，就是我与你同在，所以不要害怕，必然没有人下手害你。所以保罗可以在哥林多服侍一年半，他可以在那里服侍一年半，他可以将神的道教训人。所以我们在可以看到那个管会堂的基利斯布全家都信主，还有很多哥林多的人都信主。那我们在十二节到十七节看到，就是即使发生逼迫，保罗被带到这个省长面前，然后把管会堂的索提尼也被打了，发生逼迫之后，保罗又可以在那里又可以住了多日，继续在那里传道。所以这个是神的保守，这是神的保守。所以哥林多的保罗不是从哥林多被赶出去的，是他自己离开的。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神对保罗的一个保守。为什么神对保罗要这个特别的保守呢？保罗在腓立比被赶出去，在帖撒罗尼亚被赶出去，然后在比里亚被赶出去，然后在比西里安提亚被赶出去，但是在哥林多保罗没有被赶出去，虽然有逼迫，但他没有被赶出去，因为神保守他，因为神特别的保守他。为什么？因为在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因为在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神的保守，保罗是神呼召，有呼召产生一个使命，神也保守他，让他能够在这里传福音。那最后我们看到就是逼迫，在逼迫当中有神的计划。我们看到神对保罗有呼召，又有保守，但是这并不意味着就没有逼迫。我们在这其中看到这个逼迫，我们看到在加流做这个省长的时候，然后他们就犹太人起来就要攻击保罗，把这个保罗带到加流的面前。我们看到他们把管会堂的索提尼打了，所以这都是逼迫。所以我们在这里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既然是神的保守，为什么会有逼迫？既然是神的保守，为什么会有逼迫？保罗在圣经上在这里没有记载，圣经上在这里没有记载保罗有没有被打，但是我在这里想可能保罗在这里也是受了逼迫，也可能被打。因为保罗后来在这个哥林多后书十一章提到他的经历的时候，他说我被犹太人鞭打五次，每次四十下减去一下，被棍打了三次，被石头打了一次。所以保罗记载他
他受的逼迫。但我们在使徒行传看到，在很多城市都没有这样的记载，所以这个并不是说没有这样的记载，而是说他没有记载。所以我想在这里，当这些人把这个保罗带到这省长面前的时候，他不可能把他随便就放了。他们既然把管会堂的所听你都打了，保罗不可能就被幸免。所以保罗说被犹太人鞭打五次，每次四十下，减去一下。为什么是每次四十下，减去一下呢？对，罗马公民的身份很好。那为什么是四十下呢？对，很好，因为犹太人说人是按照上帝的形象造的，所以被鞭打的时候不能超过四十下，所以要尊重人权。所以人权是从这里出来的，因为人是按照上帝的形象造的，所以罗马就说那就打四十下。但是对罗马的公民来说，又要显出罗马公民的优越性，所以要减一下。就保罗是犹太人，又是罗马的公民，所以每次被鞭打四十下，减去一下，所以每次被鞭打三十九下。所以我们看到保罗受的这个逼迫，我们在这里看到神的呼召，神的保守，但在这个呼召和保守当中，并不是说没有逼迫，但是在逼迫当中，神也与他们同在。所以在这里我们看到，在这里有两点：第一个，在这逼迫当中，逼迫是神的主权所允许的，在逼迫当中有很多的神的意思在那里。我今天在这里就不讲这些。有很多神的意思在那里，神允许这个逼迫临到我们。第二个方面，这些被逼迫的人，他们是配得的。我不是，这是我在这里说配得的，不是说他们该打。我说配得的是说他们为义受逼迫，他们是有福的，他们是配得这样的逼迫，他们配得为主的名来受苦，所以他们是配得的。那今天在中国的教会里面，在中国教会里面有逼迫领导，那在这逼迫当中，在这逼迫当中有神的主权，有神的计划，但同时在这逼迫当中，那些被逼迫的人，他们是配得的，他们是配受这样的荣耀。我们还没有到这个程度，我们的生命还没有到这个程度，所以神也不会让这个逼迫领导我们。但是对那些人，他们生命他们已经预备好了，神已经预备好了，他们愿意为主去受这样的逼迫，他们是配得的。所以在这里，在这后面有神的计划在那里，但神的计划是什么我们不知道，我没有办法说得明白。我们今天看到在中国秋雨之父王莹牧师他们教会受到冲击，我在想我自己的观察，我自己的观察是他们可能会被打掉，可能会被王一牧师可能会被关进监牢里面，但怎么样我不知道。但是在这当中有神的旨意在这里面，有神的计划在这里面，但神的计划是什么我们不知道，神也没有责任把这计划告诉我们。但是我想对那些在逼迫当中的弟兄姐妹，像王一牧师，他们是配得的，他们已经预备好要为神去受这样的逼迫，也愿神加给他们的力量。好，我们今天在看到保罗在哥林多的服事，我们看到保罗是在哥林多的服事，是在软弱当中的服事，但是神就在他的软弱当中显得刚强来。那么神呼召他说不要怕，只管讲，因为在这城里有我许多的百姓。我们看到并不是因为着神的呼召，神的保守就没有逼迫，仍然有逼迫，但是在逼迫当中有神的计划，在逼迫当中有神的美意，而那些被受逼迫的弟兄姐妹也是配得的。好，我们一起祷告。
天父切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天父，我们在这个保罗在哥林多的服事当中，我们真的是看到，主要不是依靠人的能力，主要也不是依靠权势，主要也不是依靠人的智慧、人的聪明。天父，乃是依靠在十字架上的耶稣基督，以及耶稣基督的福音、耶稣基督的恩典。主啊，你的恩典在我们的软弱上面就显得刚强。主啊，只有当我们在你的面前看到我们的软弱，看到我们的无能无助的时候，主啊，基督的恩典才能覆庇我们。主啊，愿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对我们说，我们不是一个好人，我们是罪人。主啊，愿你的灵光照我们，让我们看到我们的罪，主啊，我们就谦卑在你的面前。让我们看到，主啊，我们的爱不够，我们对弟兄姐妹的爱不够，我们对你的爱不够，主啊，我们对那些灵魂失丧的人，我们对失丧的这些灵魂，我们的爱不够，主啊，愿你帮我们来看到，主啊，也让我们能够来到你的面前来承认，主啊，我们的爱不够，主啊，当我们转向你的时候，就。主啊，我们向你祈求，愿你从天上而的爱能够充满我们。主啊，让我们对灵魂有负担，让我们对弟兄姐妹能够爱，让我们也能够爱你。天父，愿你帮助我们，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这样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